Hello，我是 Crispy 小封面仔，又来到100订阅的回馈啦，耶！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就来也是 Q&A 的你问我答啦。所以大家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这个影片下面留言，或者是呢，可以在我的 Facebook post 那边留言，又或者是在我的 page 那边留言都可以。总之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就问吧，积极一点问哦。我会选大概10到15题出来问，然后呢，一个人啊可以问1到2个问题，可是我应该会选择其中一个来回答。所以就是这样啦，希望大家多多留言，然后还要谢谢大家这样支持我的频道，谢谢，拜拜。